苏芮台风呢，在上个礼拜已经远扬了，不过紧接而来的卡努台风正在冲绳附近不断的盘旋，而且路径可以说是千奇百怪，各国的预测都不太一样，但持续对冲绳还有对台湾产生了影响。我们要邀请我们的气象主播宣彤，带我们了解目前呢卡努台风的最新动态。好，我们继续带大家来关心今年第6号台风卡努的最新动态了。它现在的位置呢，就在冲绳这附近，来往台湾的方向来走。所以在稍早的时候，其实一些外围环流、外围云系呢，已经为台湾带来了一些水汽，甚至像是在今天稍晚的时候呢，中南部地区的山区是有雨的。所以提醒民众在下班之后呢，甚至到今天晚上再晚一点，都还是会有水汽出现。所以提醒民众出门还是把伞给带着是最保险的。我们可以看到它持续往台湾靠近的过程当中，大概之后礼拜4、礼拜5会有一个北转的角度，而现在大家关心就是它什么时候会发海警，什么时候会发陆警。而气象局在稍早的时候也说了，它目前最快就会在今天的晚上8点半来发布海上台风警报，那么紧接着在8点40分的时候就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而海上台风警报就是在这它触碰到海警线的前24小时，而陆警呢则是会再往后推。那么预计最快的时间点可能至少也要隔大概半天左右。我们来看到呢，它最靠近台湾的时间点可能是落在礼拜4、5嘛，刚刚有说，但是现在各个国家的预测路径呢，还是有很多的分歧，包含像是以我们自己气象局呢，他则认为说可能会到了台湾的东北角一带之后，礼拜4、礼拜5出现一个北转的情况，但是以像是欧洲模式，则认为可能时间点会来早一点，或者是来晚一点，而会二冲到冲绳的方向去，接着又回过头，可能往日本的方向来走。而美国模式呢更特别，他们可能认为会回冲到日本冲绳之后呢，紧接着又回到了中国大陆去，所以我们可以说，现在这个路径呢，它是有点群魔乱舞的情况，你根本就不知道它未来会怎么走。所以我们目前就要看的就是它到底什么时间点会比较靠近台湾，以及它什么时候会西移的角度会出现，以及北转的角度会出现。再来要关注的就是它北转的角度如果够大的话，那么对于台湾的影响势必就会少一些。但是如果它北转的角度比较少一些，那么对于台湾的影响就会比较持续，而当它走了之后呢，对于台湾的雨量，无论是整个西半部地区、北台湾、中台湾，或者是南台湾，都是会有影响的。杏花。好，确实哦，刚刚宣彤有提醒，可能最快8点半的时候会发布最新的这个台风警报。不过我们更好奇的是，接下来呢，不管它是往西休整还是往北移动呢，最接近台湾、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间点是什么时候？那另外一方面，雨又会怎么下呢？好，我们持续带大家来看哦，这个是它的最新的资讯动态。它现在位置就在台湾的大概是东方，大概800公里左右，而持续的往台湾的方向来靠近。而它每小时14公里，其实说快也不快，说慢也不慢，但至少呢已经不是龟速了。那么预计在它到了台湾的东北角一带的时候，北方的高压会1分为2，所以这时候就会出现一个打转的情形，也就是现在您看到的这个时间点，时间可能是礼拜4，也有可能是礼拜5。我们未来还会再持续有更新这个预报的时候，会再为大家来做说明，而它未来也不排除会持续的变胖或者是变强，因为在这之间呢，其实海水的温度还是符合它的成长的，但是到了北转之后，它速度变慢，而且旁边有2个高压抑制住它，所以这时候呢，它的强度就不会再增强。但我们目前来看呢，到了礼拜5之前，在北转之前，它都是有机会会来到中台的上限，但是会不会到强台，我们还是要持续的来看。而礼拜4、礼拜5是最靠近台湾的时间点，7级风的暴风半径是来到了280公里，而且可能之后还会再持续的扩大。那么在礼拜2、礼拜3、礼拜4、礼拜5这几天呢，我们要尤其的关注，尤其到了明天的时候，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所以整个西半部地区其实雨势都还是会有，包含像是北部地区，因为它距离台风的中心是最近的，而在南部地区呢，则要留意整个西半部地区风吹过来的时候，北部吹的是西北风，而南部吹的是西南风，所以整个迎风面地区都有雨，但是在背风侧会发现其实降雨的情况比较不明显，但是它高温会出现，所以有可能在礼拜4的时候会有焚风，也就是高温会有来到36度的可能机会。那么来到了礼拜6、礼拜1，这时候台风已经渐渐的远离了，但这时要注意到，虽然北台湾的水汽开始减少了，但是整个中部以南呢，水汽反而是开始增加，因为台风走了，会把这南边的西南风给带上来，旺盛的西南风，而
这雨呢，其实一下的时间蛮长的，目前是预估可能下到下礼拜2都还会持续的下，所以提醒民众这几天刚好是年度大潮，要小心低洼地区民众要慎防淹水以及海水倒灌。新华。好的，我们谢谢宣彤哦。所以观众朋友，如果在南部低洼地区的话，6日要小心，将会降下200毫米以上的大雨哦，要继续严防来防灾了。我们谢谢宣彤专业的气象分析。好，继续我们要带观众朋友来看到，刚刚稍早提到呢，卡努台风目前呢对于冲绳影响非常的剧烈，当地呢不止航班大乱，连公车路线都停驶了，有冲绳的民众得走路1个小时才有办法到家。而同时呢 ，CNN 的气象也指出，卡努台风呢现在它的路径可以说是千奇百怪，捉摸不定。滔天大浪不断拍打岸边，卡努台风逐渐接近日本冲绳，岛上风雨也越来越明显。先ほど本島の一部が暴風域に入りました。風が強くなってきています。天気は変わりやすく、今は雨は止んでいます。雨が降るときは大粒の強い雨が打ちつけます。冲绳气象预报显示，卡努正以每小时15公里速度前进，最大风速将达每秒45公尺。日本气象厅已将卡努等级列为非常强台。沖縄気象台によりますと、台風付近の海水温が高いことや、高気圧の西への張り出しが強いことなどで、速度が遅くなっているということです。CNN 气象专家则表示，卡努路线诡谲多变，现在速度变慢，恐怕会逐渐增强威力。North of the Philippines, east of Taipei, and also east of China, and spend days over the islands here, very close to Okinawa and the like. Why don't we know where it's going to go? Because this is what the model runs look like. Some of them take it to the south, some of them all the way to the north. 气象单位预估，冲绳周6前都会处在狂风大浪以及豪雨中，尤其低洼地区可能出现爆洪。冲绳本岛4条主要公车路线从8月1号起全部停驶，民众只能一路走回家。バスが運休らしいので、帰りも歩きで帰ります。どれぐらいあるから1時間ぐらいです。もう買い置きしてないので、ちょっと多分今から帰りながら。買い置きしとこうかなと思ってます。单轨电车也从当地早上10点停驶。另外，那霸机场超过900架航班停飞，11万名乘客受到影响。机场大厅排起长长人龙，都是要取消或是换票的乘客。海上交通也不例外，所有船只全数停航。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卡努台风的海上台风警报已经发布了，而什么时候会最为接近台湾？有没有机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提醒大家防台呢？来听听气象局的最新预报。看一下第6号台风卡努的最新台风动态。那我们从云图上可以看到哈，卡努台风今天晚上8点的位置呢，大约在台北东方大约650公里的海面上。那它持续的朝我们的东北方的近海上来移动。那目前它的强度呢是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45公尺，那是一个中度台风。那暴风半径的大小是280公里。那预计它在未来前进的过程当中强度呢还有稍微增强的机会请大家要特别的注意。那也由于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呢，在未来24小时之内呢将会接触到我们北部跟东北部的近海。那因此气象局在今天晚上的8点30分对卡努台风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那请我们北部跟东北部海面的航行作业船只一定要严加的戒备。那至于它整体上的走势呢，我们由前视路径来为大家做个说明。那从前视路径上来看它初期呢会以偏西北西的方向，我们东北方外海的近海的方向上来移动。那之后呢，在3号呢逐渐的缓慢接近，那4号呢开始缓慢的北转，那5号开始远离。那从这样的浅视上来看3号跟4号呢是卡努台风最为接近台湾的时候，那影响也是比较明显的时候。那之后5号就会开始远离，但是远离之后呢，还是要提防西南风的影响。那在这样的前视路径上来看红色框框是未来台风中心有70%几率落入的范围。那可以显示这边的图上可以看到，其实这个红色的框框其实区域是比较大的所以显示预报的不确定性也比较大。那它北转的位置呢将会决定到它对距离台湾的远近。
那也会决定到它对台湾天气的影响程度。那目前的预报不确定是比较大的，那请大家一定要特别留意我们最新的天气预报。那首先要关心的，它对我们路上对我们的影响呢，就是风浪的部分哦。我们可以从明天晚上的风力跟明天晚上的浪高的图来为大家做个说明。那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明天的风跟浪都会逐渐的增加。到了明天晚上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影响比较明显的就是我们的北海岸、东北角、兰屿绿岛跟我们恒春半岛的沿海影响的是比较大的哦。那在这些区域呢，有可能出现9到10级的强阵风。另外，在新北跟东北部的沿海也有可能出现比较强的阵风。那当然，随着风力的增强，浪高的部分呢也会明显的增大。到了明天晚上的时候呢，在我们的北部、东半部、恒春半岛沿海普遍都可以出现2米以上的浪高。特别是北海岸跟东北部沿海可能出现3到4米以上的浪高。而且随着台风接近，3号到4号各地的风跟浪都会明显的增强请大家要特别注意。而且除了风浪的影响之外，在我们的北部就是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北部以及马祖的沿海呢，从明天开始到5号之前从现在开始到5号之前呢，都有长浪发生的机会。大家在海边活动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安全。那至于天气的部分，我们从雷达回波图来为大家说明一下目前的现况。那今天的天气主要是受到台风外围云系的影响。那明天随着台风逐渐接近，外围环流也会开始影响所以可以看到受到台风外围云系跟环流接近的影响呢，其实北台湾今天都有一些明显的断断续续的降雨出现，那雨势也是比较明显的。那中南部地区，在中部的山区跟南部地区呢，今天也有明显的午后雷阵雨发展。那目前可以看到，除了北部的外围云系影响之外，其实中南部地区午后的发展呢，也到比较晚所以还有明显的降雨所以今天呢晚上到今晚开始呢我们预计在我们的北海岸，在基隆北海岸、大台北的山区跟屏东的山区呢，还是有局部性大雨发生的机会，请大家要特别的注意。那至于后面的天气趋势，我们可以看到，明天的天气主要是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所以看到比较影响明显的地区呢，还是在我们北台湾北台湾的雨势上来讲，断断续续的都会有下雨的状况，而且会比今天来的更为明显。那中南部的雨势呢，也会比今天来的增加，那整天也有机会有一些局部性的短暂阵雨。那3号、4号刚刚说过是相对来说台风比较接近，对天气影响比较大的可以看到，其实在整个西半部地区都有比较明显的降雨。那特别是北部地区跟中南部的山区，还有局部性大雨发生的机会。那在图上也可以看到，对于东半部地区来讲，影响相对是比较少的，降雨的状况比较不明显。但是东半部地区，特别是花东呢，还是要特别注意背风沉降甚至有焚风发生的机会在花东地区，在3号就是8月3号的时候呢，有焚风发生的可能也请花东地区的农民们要特别的留意。那5号之后呢，台风会逐渐的北转远离但是环境风场上来讲是一个比较偏西南风的状态，所以中南部呢还是一个比较属于雨多的一个状况。那其他地区呢也有午后雷阵雨发展的机会也要特别留意。天气上来讲，对中南部地区的朋友来说，还是一个比较不稳定的天气。那另外要提醒的就是大潮的部分我们在1号到4号这段时间是逢我们的天文大潮。那特别是1号、2号在我们的西南部沿海在涨潮期间一定要特别注意低洼地区呢容易淹水，而且要注意海水倒灌的问题。如果雨势下来的话也排水也是比较不易的请西南部沿海的朋友们一定要特别的留意。那最后提醒大家在这个台风呢3号到4号这段时间呢是最为接近的，那影响的是比较偏向西半部地区，特别是北部跟中南部地区还有局部大雨发生的机会。那至于花东地区的天气相对来讲是比较稳定的，但是8月3号的时候，在花东地区要注意有可能有局部焚风发生的机会，那请农民们要多加的留意。而且明天开始，随着台风接近呢，风力会逐渐的增强。那北台湾就是北部地区在跟恒春半岛以及外岛的绿岛兰屿呢可能要注意风势上来讲会比较强。那沿海的浪大，而且有长浪发生的机会，在海边活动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另外刚刚提到的最近这段时间适逢大潮，那排水是比较不易的特别要注意积淹水的状况。
另外，我们刚刚说过，路径的预报其实不确定性是比较大的哦。那刚刚讲到北转的角度呢，北转的时间点北转的位置呢，可能会影响到它对我们台湾天气的影响。那请大家一定要特别的留意。那远离之后呢，虽然还是要特别在中南部地区要注意西南风的影响。以上是这一节海上台风警报最新的说明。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